日常生活中，从铁路的轨道维修、航空或汽车机体的组装，到船舶建造与高楼建筑施工，专业产业电动工具始终扮演着关键角色。它具备高效、稳定与精准的特性，不仅支撑着大型工程的顺利进行，也广泛应用于精密制造的加工与组装领域，默默守护着我们所依赖的日常生活。Durofix 在产业组装工具市场中，透过完整的行销策略，协助客户解决在生产组装上遇到的挑战。产业工具，我们希望它不只是工具，更是一个解决方案。透过智能化的技术，协助产业推动工业 4.0， 提升生产效能，维持良好生产品质。Durofix 工具目前已遍布美洲、欧洲、亚洲、大洋洲等市场，与当地代理商和大型通路建立紧密的合作关系，协助国际企业提升生产价值。Durofix 以用户为中心，通过多元管道和全球布局，让更多用户认识并选择 Durofix， 成为他们工作上的最佳伙伴。Durofix 不仅着重通路多元化，更拥有多年的 ODM 与 OEM 的合作经验，能够依据客户的需求，提供专业的产品设计与制造服务，协助企业打造具竞争力的专属产品。藉由全方位的布局与专业制造能力，让 Durofix 工具完整的呈现给每一位客户。产业组装工具领域，效率和耐用度是用户最关心的两大痛点。我们持续投入马达技术，提升转速与动力，降低耗能与维护成本。工具轻量化的设计，减少长时间工作的疲劳复杂，完善符合人体工学与安全防护的设计，减低反撞力，实现低振动值，确保操作工具时能够更安全地保护到操作人员。我们密切地与产业用户交流，依据需求，不断地提升产品的功能和操作界面，使工具更贴切实际的应用。而这些技术创新，正是 Durofix 能在市场上持续领先的关键。Durofix 德克斯专业电动工具，隶属于车王电子集团，多年来致力于提供高品质的产业解决方案，不论是在重工制造组装，还是精密加工领域，德克斯始终与企业客户一同成长，共同默默支持着我们熟悉而稳定的生活环境。Durofix 德克斯专业电动工具，成就卓越，驱动未来。